啊，迄店内迄个小姐时阵也真美丽，每日对伊点情价，看着伊，不知怎样，心肝一直为迷。想要来甲伊讲话。又讲惊歹势，看着伊，是做遐古锥，害阮暗想伊。是做古水，清茶又搁真明甜。想要我困伊身边，为怎样全无勇气，通无甲伊来讲起。只有是暗暗想伊。哪有啥路用？做好事，暂时来忍耐，等待好时机。看见迄个美丽小姐，是做阮也知人意。每日对人笑眯眯，因为伊无论讲话，态度温顺又细腻。爸爸噜爸噜。所以阮煞来变成为空想事，等何时？阮才会甲伊结成好伴侣。